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我叫林小阳，今年25岁，大学毕业后在父亲的公司里工作已经有1年了。这1年来，我过得并不好，甚至可以说是糟糕透顶。父亲的公司是一家中型科技企业，主要做智能家居系统开发，在业内有一定的知名度。我从小与父亲的关系就不算亲密，他总是忙于工作，很少有时间陪伴我。母亲在我10岁那年因病去世，之后我和父亲的关系更是降到了冰点。大学4年，我努力学习计算机专业知识，希望毕业后能凭自己的实力在职场上立足。你应该去我公司实习，提前积累经验。父亲曾经这样建议我，但被我坚决拒绝了。我不想靠父亲的关系获得任何便利，我要证明自己的价值。毕业后，我投出了无数份简历，参加了数十场面试，却总是以失败告终。市场环境不好，就业压力大，我的存款越来越少，租房到期的日子也越来越近。在走投无路的情况下，我最终还是接受了父亲的提议，进入他的公司工作。我可以帮你安排进来，但你必须以普通员工的身份，不能让任何人知道你是我儿子。父亲的条件让我松了一口气，这正合我意。我不希望因为是老板的儿子而受到特殊对待。入职的第1天，我被安排在产品研发部门，负责一些基础性的开发工作。部门主管对我很客气，同事们也都很友善，一切似乎都在朝着好的方向发展。直到第3天，我在公司食堂看到了她，苏雨晴，我大学时期暗恋了3年的女孩。那一刻，我的心跳仿佛停止了一拍，手中的餐盘差点掉在地上。苏雨晴似乎也认出了我，她微微愣了一下，然后礼貌地点头示意。好久不见，林小阳，没想到会在这里遇见你。她的声音依然那么好听。我强装镇定，回应道：是啊，真巧。你在这里工作多久了？快2年了。我在市场部。他简单回答后，又补充道：你是新来的吧？我点点头，不知道该说些什么，只感觉心里泛起一阵久违的悸动。大学时期，我对苏雨晴的喜欢始终没有勇气表白，最终只能成为遗憾。没想到现在会在父亲的公司与他重逢，这或许是命运给我的第2次机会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时不时能在公司各处遇到苏雨晴，每次都会简单的打个招呼。渐渐的，我发现自己又开始期待这些偶遇，期待能多看她一眼。直到半个月后的一个周五，公司组织了一场部门联谊活动，我才发现自己的想法有多么天真。活动上，市场部的经理刘明搂着苏雨晴的腰走进来，脸上带着得意的笑容。各位，给大家介绍一下我的女朋友，市场部的苏雨晴。刘明的声音响亮而自信，周围响起一片起哄声和祝福声，而我只感到一阵刺痛，像是心被针扎了一下。苏雨晴靠在刘明身边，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，那是我从未见过的表情。我强撑着笑脸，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，一杯接一杯地喝着啤酒。林小阳，听说你是研发部的新人。不知何时，刘明走到了我面前，我抬头看他，点了点头。是的，刘经理，别那么拘谨，叫我刘明就行。他拍拍我的肩膀，表现得很随和。苏雨晴就站在他身边，目光时不时扫过我，表情有些复杂。雨晴说：你们是大学同学？
缘分真不错啊。刘明的语气听不出什么异样。我笑笑，是啊，没想到会在这里遇见。既然是雨晴的同学，以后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尽管找我。刘明说完，举杯示意。我礼貌地回敬，心里却隐隐感到不安。刘明的眼神中似乎藏着什么。事实证明，我的不安不是没有道理的。第2周一早，我刚到办公室，就收到了刘明发来的邮件，要求我协助市场部做一个临时项目。这个项目需要在3天内完成，而且要求极高，几乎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我找到部门主管询问，主管只是叹了口气，刘经理亲自点名要你去，我也没办法。就这样，我被调去市场部协助工作，每天加班到深夜，却总是被刘明挑出各种问题。这就是你的水平，大学白读了吧？刘明当着整个市场部的面训斥我，苏雨晴就坐在一旁，低着头不说话，仿佛我是个陌生人。3天后，项目勉强完成，我以为可以回到自己的部门，谁知刘明又找了各种理由留下我。你的技术正好适合我们市场部目前的需求，我已经和你们主管沟通过了。刘明的语气不容拒绝。从那以后，我就成了刘明的专属工具人，什么难搞的活都落在我头上。更让我心寒的是，苏雨晴也开始对我冷淡，甚至在刘明面前刻意挑我的错处。林小阳，这个数据分析有问题，你是不是没认真看需求文档？苏雨晴在会议上当着所有人的面质问我。我解释道，我按照文档要求做的，没有问题。那为什么和我的理解不一样？他皱着眉头，表情严肃。刘明立即插话，看来是林小阳对需求理解有偏差，这种基础错误不应该犯。我只能默默承受，心里的苦楚无处诉说。渐渐的，我发现公司里的其他同事也开始疏远我，大概是不想卷入这种办公室政治。午休时间，我总是一个人坐在角落里吃饭，回忆着曾经对苏雨晴的那份纯粹的喜欢。现在看来，那份喜欢多么可笑，她根本就不是我想象中的那个女孩。1个月过去了，我的处境越来越糟，几乎到了崩溃的边缘。我甚至考虑过辞职，但又不甘心就这样被打败，更不想向父亲认输。就在这时，公司接到了一个重要客户的大项目，这个项目关系到公司未来1年的业绩。刘明被任命为项目负责人，他组建了一个专门的团队，包括我和苏雨晴在内。林小阳，你负责项目的后端开发部分，别让我失望。刘明在第1次项目会议上对我说。我点点头，心里却充满疑惑，不明白他为什么还要把我拉进这个重要项目。回到座位后，我仔细研究了项目需求，发现刘明制定的技术方案存在严重问题。按照他的方案，系统在高并发情况下肯定会崩溃，这对于一个商业项目来说是致命的。我鼓起勇气，在下一次会议上提出了我的担忧。刘经理，我认为我们的架构设计需要调整。刘明皱眉看着我，什么问题？现在的方案在并发处理上有缺陷，可能会导致系统崩溃。我尽量简明的解释。刘明的脸色立刻变得难看。你的意思是我的方案有问题？我只是提出一个技术上的建议。我试图解释。够了！刘明打断我。我做这行的时候，你还在念小学，轮不到你来教我做事。会议室里一片寂静，所有人都低着头，不敢说话。苏雨晴冷冷地看了我一眼，然后对刘明说：
我觉得你的方案很完善，不需要改动。就这样，我的建议被无情地驳回。项目按照刘明的方案继续进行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我不得不按照我认为有问题的方案进行开发，内心充满了无力感。同时，刘明和苏雨晴对我的刁难更加变本加厉。我写的代码总是被他们找出各种莫须有的问题，这段代码效率太低，重写。刘明几乎每天都会这样对我说，苏雨晴则在一旁补刀：是啊，这种水平怎么能做好项目呢？我只能一次次地修改，一次次地忍受，一次次地怀疑自己的能力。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经常一个人留在公司，偷偷地开发着一套备选方案。我知道，按照刘明的方案，项目最终会失败。到那时，受牵连的不只是我一个人。3周后，项目进入测试阶段，果然出现了我预料中的问题，系统在高并发测试中频繁崩溃。刘明大发雷霆，把责任全都推到了我身上。林小阳，这是你负责的模块出了问题。我默不作声，心里却已经有了决定，我要用我的备选方案来挽救这个项目。当天晚上，我独自留在公司，准备完善我的备选方案，争取在明天的紧急会议前完成。办公室里只有我一个人，键盘敲击声在寂静的空间里格外清晰。凌晨2点，当我正全神贯注地调试代码时，办公室的门突然被推开了。我下意识地抬头，看到了站在门口的父亲。他穿着一身深色西装，面容严肃。爸爸，我惊讶地站起身，不明白他为什么会在这个时候出现。父亲没有回答，只是缓缓走向我的电脑屏幕，看着上面的代码。就在这时，办公室的另一个门也被推开，刘明和苏雨晴一起走了进来。林总，刘明看到我父亲，脸色瞬间变得苍白，声音中带着明显的震惊和恐惧。苏雨晴也愣在了原地，目光在我和父亲之间来回移动，似乎在确认什么。房间里的空气仿佛凝固了，4个人形成了一个诡异的僵局。你们认识？刘明终于打破了沉默，声音里充满了不可思议。父亲没有理会刘明的问题，而是继续看着我的电脑屏幕，然后问我：这是什么？一个备选方案。我深吸一口气，现在的项目方案存在严重问题，我在尝试修复。父亲点点头，然后转向刘明：我听说这个项目有些问题。刘明的脸色更加难看了，结结巴巴地说：只是一些小问题，很快就能解决。小问题？父亲打断他：投入了这么多资源的项目，测试阶段频繁崩溃，你管这叫小问题？我们可以优化调整，一定能按时交付。刘明努力为自己辩解。父亲冷笑一声：是吗？那为什么我儿子需要熬夜开发备选方案？儿子？刘明和苏雨晴异口同声的惊呼，震惊地看着我。我低着头，不知道该说什么，心里五味杂陈。苏雨晴脸色发白，眼神中带着恐惧和不可思议。你是林总的儿子？父亲没有理会他们的震惊，而是转向我。我今天是来查看项目进展的，没想到会看到这一幕。你真的打算就这样认输吗？父亲突然问我，目光如炬。我愣了一下，不明白他的意思。你有自己的方案，为什么不坚持？为什么要躲在暗处偷偷开发？父亲的声音难得的带着一丝感情。我苦笑一声，我提过建议，但没人听，所以你就放弃了。父亲皱眉，这就是我教你的做事方式。这句话像一记重锤
击中我的心。我忽然意识到自己的懦弱。对不起，林总。刘明这时插话，语气谄媚。我不知道小杨是您的儿子，如果早知道，你就不会刁难他了。父亲冷冷地打断，这就是你的管理方式，靠关系和打压下属获得成功。刘明脸色惨白，说不出话来。苏雨晴也低着头，不敢看我和父亲。我深吸一口气，鼓起勇气说：爸，他们不知道我的身份，这事不能全怪他们，你还在为他们开脱。父亲看着我，眼神复杂。我摇摇头，不是开脱，是事实。我进公司时就答应过你，不会让人知道我的身份，所以这是我自己的选择。父亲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说：那你现在打算怎么办？我看了看电脑屏幕上的代码，又看了看刘明和苏雨晴，心里已经有了决定。我想把我的方案提交给项目组，如果大家认可，就按我的方案继续；如果不认可，我立刻辞职。父亲意味深长地看了我一眼，点点头。明天上午9点，会议室，我要听你的方案。说完，他转身离开，留下我们3个人在办公室里陷入尴尬的沉默。刘明最先开口：林小阳，我不知道你是林总的儿子，这重要吗？我反问。如果我不是，你们就可以一直这样打压我。刘明无言以对，只能尴尬地站在那里。苏雨晴低声说：我们不是故意的。够了，我打断他，明天的会议上见吧。现在请让我继续完善我的方案。他们犹豫了一下，最终离开了办公室，只留下我一个人继续工作。接下来的几个小时，我全神贯注地完善方案，把所有的细节都考虑到位。清晨的阳光透过窗户照进来时，我终于完成了所有工作，保存文件，靠在椅子上闭目休息。这一刻，我感到前所未有的平静，仿佛卸下了长久以来的重担。不管今天会议的结果如何，我都已经做了自己认为正确的事情。早上9点，我带着我的方案走进会议室，发现所有项目组成员都已到齐。父亲坐在首席位置，刘明和苏雨晴坐在角落里，表情紧张，不敢看我。林小阳，据说你有一个能解决目前项目问题的方案。父亲用公事公办的语气问我，我点点头，然后将我的方案投影到屏幕上，开始详细讲解。我的声音很平静，但内心却激动不已。这是我第一次在这么多人面前展示自己的能力。我发现原方案在并发处理上存在瓶颈，所以重新设计了架构，采用了分布式处理和缓存优化。随着我的讲解，会议室里的气氛渐渐变了，人们开始认真听我说话，甚至有人时不时点头表示认同。1小时后，我的汇报结束，会议室里鸦雀无声，所有人都在消化我提供的信息。有人有异议吗？父亲环视四周，目光最终落在刘明身上。刘明低着头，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抬头说：我认为林小阳的方案很有价值，值得采纳。这个态度的转变让我有些意外，但我没有表现出来。那就按照林小阳的方案继续推进。父亲宣布，刘明继续担任项目经理，但技术方案由林小阳负责。会议结束后，父亲叫住了我，中午一起吃饭。我点点头，心里五味杂陈，不知道该说什么。父亲选了公司附近的一家小餐馆，菜色很家常，与他平时的风格大相径庭。你妈喜欢这家店的菜。父亲突然说，你10岁之前，我们经常带你来这里吃饭。我有些惊讶，
这是父亲第一次在我面前提起母亲。他走后，我一直不知道该怎么和你相处。父亲继续说，语气中带着我从未听过的柔软。所以选择了工作，选择了逃避。我没有说话，只是静静地听着，心里翻涌着复杂的情绪。看到你今天的表现，我很欣慰。父亲微微一笑，你比我想象的要坚强，也要优秀。这是他第一次夸我，我感到一种久违的温暖涌上心头。为什么突然决定来公司查看项目？我忍不住问道。父亲看了我一眼，因为有人匿名举报刘明管理不善，项目进展有问题。匿名举报，谁会这么做？我感到有些不可思议。你们研发部的一个同事，据说是看不下去你被欺负。父亲的语气中带着一丝满意。我恍然大悟，想到了平时总是默默帮我的技术部同事张强。爸，我想继续在公司工作，但不想再隐瞒身份了。我鼓起勇气说。父亲点点头，随你，但我不会因为你是我儿子而给你特殊待遇，我也不需要特殊待遇。我微笑着说，我只想靠自己的能力证明自己的价值。父亲举起杯子，轻轻与我碰杯，为了新的开始。下午回到公司，气氛明显不同了。有人向我投来好奇的目光，有人甚至主动跟我打招呼。刘明在走廊上拦住了我。林小阳，我想跟你道歉。我看着他，等他继续说下去。我一开始对你有偏见，是因为听说你是靠关系进来的。刘明低着头，加上我看到你和雨晴认识，就更加反感你。你听谁说我是靠关系进来的？我感到有些奇怪。刘明摇摇头，只是一些传言。现在想来，可能是我自己的偏见导致的。知道我是林总的儿子后，你的态度变了。我直视他的眼睛，这不是我想要的。刘明苦笑一声，不全是因为这个，更多是因为你的方案确实比我的好很多。我没有回应，只是点点头，然后继续往自己的工位走去。路上，我遇到了苏雨晴，她站在茶水间门口，似乎是在等我。小杨，能谈谈吗？她轻声问道。我犹豫了一下，最终点点头，跟她走进了空无一人的茶水间。对不起，苏雨晴开门见山，我不应该那样对你。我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问，为什么？我们曾经是朋友，是同学。我不知道。他眼中闪过一丝复杂，可能是为了在刘明面前表现，也可能是嫉妒。嫉妒。我不解地看着他，嫉妒你的能力。他轻声说，你一直比我优秀，大学时是，工作后也是。我没想到他会这么说，一时间不知道该如何回应。大学时，我其实知道你喜欢我。苏雨晴突然说，但我不敢回应，因为我觉得配不上你。这个意外的坦白让我心头一震，曾经的暗恋在这一刻似乎有了不一样的意义。那已经是过去的事了。我努力保持平静，我们都要往前看。苏雨晴点点头，眼中带着一丝失落。项目组还需要我吗？当然，我回答得很快。你在市场需求分析方面的能力很强，项目不能没有你。他露出了久违的笑容。谢谢你，小杨。我摇摇头，不用谢，这只是实话实说。接下来的日子，项目组的气氛明显轻松了很多，每个人都各司其职，齐心协力推进项目。刘明虽然依然是项目经理，但他的态度变得谦虚了许多，经常向我请教技术问题。苏雨晴也回归了他的专业领域，专注于市场需求分析，不再像之前那样处处针对我。我和他之间的关系恢复到了普通同事的状态，没有了过去的暧昧，也没有了近期的敌意，
1个月后，项目顺利通过了测试阶段，客户对系统的性能和稳定性给予了高度评价。公司为此举办了一个小型庆功会，父亲亲自出席，向团队表示感谢。这个项目的成功证明了我们公司的技术实力，父亲在讲话中说，也证明了团队合作的重要性。会后，刘明主动来找我，小杨，我有个想法，希望你能考虑一下。什么想法？我好奇地问。我想申请调到技术部门，向你学习。刘明的语气很诚恳。这次项目让我意识到，我在技术上还有很大差距。我没想到他会有这样的转变，一时不知道该说什么。你在项目管理上很有才能，我最终说，或许可以尝试技术管理的岗位。刘明眼睛一亮，这是个好主意，我会向人事部申请的。就在这时，父亲走了过来，看了看我们两个，聊什么呢？刘明把他的想法说了一遍。父亲点点头，公司正好需要一个懂技术又懂管理的人，你可以试试。父亲又转向我，你呢？有什么打算？我思考了一下，我想继续在技术岗位上深耕，未来可能会考虑技术管理，但现在还不是时候。父亲满意的点点头，知道自己想要什么很重要，不要着急，慢慢来。庆功会结束后，我意外的在公司门口遇到了苏雨晴，她似乎是在等人。小杨，她叫住我，有时间喝杯咖啡吗？我有些犹豫，但最终点了点头，可以。去哪里？就公司对面的那家吧，他们的拿铁很不错。苏雨晴微笑着说。咖啡馆里，我们坐在靠窗的位置，阳光透过玻璃洒在桌面上，形成斑驳的光影。我和刘明分手了，苏雨晴突然说。就在项目结束后，我愣了一下，不知道该说什么，只能沉默地搅动着咖啡。不是因为你。他似乎看出了我的想法，急忙解释道，我们之间本来就有很多问题。我抬头看他，为什么要告诉我这些？苏雨晴低下头，轻声说，因为我想重新认识你，以一个新的身份，新的开始。我苦笑一声，我不确定这是个好主意，过去的事情不是那么容易忘记的。他点点头，表情有些失落。我理解，只是不想就这样错过你第二次。这句话让我心头一震，曾经的感情似乎又有了复苏的迹象。我需要时间，我最终说，让我们先做朋友，看看会发生什么。苏雨晴的眼睛亮了起来，嘴角露出一丝微笑。好，我等你。接下来的几个月，公司里的气氛越来越好，项目也在顺利推进中。刘明被调到了技术管理岗位，虽然偶尔还是会有些傲气，但总体表现得专业而得体。我和苏雨晴保持着朋友的关系，偶尔一起吃饭，聊聊工作和生活。父亲也变得不那么冷漠了，每周都会找我吃一次饭，慢慢地讲述他和母亲的往事。你妈走后，我把所有精力都放在了工作上，以为这样就能忘记痛苦。父亲在一次晚餐中说，却没想到同时也忽略了你。我理解地点点头，我明白，爸，我们都有自己的应对方式。你长大了。父亲看着我，眼中带着欣慰，比我想象中要成熟得多。我笑了笑，可能是因为经历了这些事情吧。父亲举起酒杯，敬你的成长，也敬我们新的开始。公司里，我的工作得到了越来越多的认可，不再是那个被欺负的新人。同事们开始主动找我讨论技术问题，甚至有人暗示我可以考虑升职。一天下班后，我在电梯里遇到了苏雨晴，她脸上带着掩饰不住的喜悦。
小杨，猜猜发生了什么？他兴奋地说：“我的市场分析报告被总部采纳了，我真心的为他高兴，恭喜你，这是你应得的认可。”谢谢。他突然变得有些害羞。我想请你吃饭庆祝，可以吗？我想了想，点点头。好啊，去哪里？记得大学时你最喜欢的那家小面馆吗？苏雨晴的眼睛闪着光。我找到了这里的一家分店，这个细节让我有些感动。没想到他还记得这些小事。面馆里熟悉的香气勾起了我的回忆，仿佛又回到了大学时光。你还记得我们第一次一起吃饭吗？苏雨晴突然问道。我点点头。大二的时候，英语课后，你说肚子饿了，我就带你来了这家面馆。那时候你就已经开始喜欢我了吧？他的问题直接而坦诚。我有些尴尬，但还是点了点头。是啊，但我一直没有勇气告诉你，我其实一直在等你开口。苏雨晴轻声说。后来等了太久，就以为你对我没感觉。我苦笑一声。看来我们之间有太多的误会和错过。苏雨晴握住我的手。但现在还不晚，对吗？我看着他真诚的眼神，心中的芥蒂渐渐消融。是的，还不晚。从那晚之后，我和苏雨晴的关系逐渐升温，不再只是普通的朋友。公司里的人看出了我们之间的变化，但都默契地保持着沉默。只有刘明有一次单独找到我，说：“祝福你们，她是个好女孩。”我点点头，对他的祝福表示感谢。半年后的一个周末，父亲邀请我和苏雨晴一起吃晚饭。你们在一起多久了？父亲直截了当地问。苏雨晴有些紧张，悄悄握住我的手。3个月，我如实回答。我们想慢慢来。父亲点点头。不错，感情的事情急不得。然后他转向苏雨晴。我听说你的市场分析能力很强。苏雨晴谦虚地说，只是比较了解客户需求。公司正好需要一个负责市场战略的总监。父亲突然说，你有兴趣吗？苏雨晴惊讶地看着他。我不确定自己是否有这个能力。能力是在实践中培养的。父亲微笑着说，我看好你的潜力。我也有些意外，但看得出父亲是真心欣赏苏雨晴的能力。谢谢您的信任。苏雨晴回答，我愿意接受这个挑战。晚饭后，父亲单独叫住了我。他很不错，别再错过了。我笑着点头，这次我不会了。1年后，公司举办了年度庆典，父亲在台上宣布即将退休的消息。接下来公司将由我儿子林小阳担任技术总监，苏雨晴担任市场总监，共同管理公司。台下响起热烈的掌声。我和苏雨晴相视一笑，心中充满了对未来的期待。庆典结束后，在公司天台的灯光下，我向苏雨晴求婚，她毫不犹豫地说了 yes。 回想这一路走来的曲折，我深深地感谢那些曾经的挫折和伤害。正是这些经历，让我学会了坚强，学会了坚持，也学会了原谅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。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